每个人拿到鸡排，脸上表情都超级开心。一个接一个动作没停过，但仔细一看，发鸡排的人正是民进党立委何志伟，而这其实是他在兑现祭品文承诺，为的就是这件事。日前何志伟曾在网络呛虾，如果查到假的三倍券，他就发1000份鸡排，没想到云林警方接获检举，竟然真的查获工厂印制伪造的三倍券，市值高达3.7亿，让何志伟只好认赔送鸡排。是的确啦，跟人家呛虾呛输了齁，但是把好多人潮带进来，我觉得很值得。这么说不是没原因，因为天还没暗就已经有大批民众提早卡位领号码牌。活动时间一到，几百人把会场挤到水泄不通，鸡排一箱又一箱不断补货。何志伟还在加码，一共送出1200份鸡排，大概10分钟就拿到，还不错、还蛮有的，对，还蛮不错的。能拿到免费鸡排，就算排再久也都值得了。这次实现承诺，下次何志伟发出祭品文之前，恐怕得好好考虑一下。三立新闻各自刚周刊是小组台北报道。